你们好，大家好们，你叫什么名字？大叫 Joanna D. 高兴认识你，Joanna。认识你我也很高兴。你身体怎么样？很好。你是古人吗？是的，日本中国人，日本菲律宾人。多大了？ 20岁了。你的生日是什么时候？我的生日是5月1号。你家有客人？刘明成文。你爸爸叫什么名字？他是 Joel D. 你爸爸是中国人？是的，因为他的爸爸是中国人。你爸爸多大了？他是10岁了。你妈妈的名字是？他是 Annalyn D. 你妈妈多大了？他是30岁了。你有很多兄弟姐妹吗？我有3个兄弟姐妹。你想用普通话了解多什么？我想学更多普通话单词。